能不能挑战一天用勺子吃食物？这不小意思吗？伙计，我没勺啊。我有啊，蛋勺、汤勺、锅碗勺。Nice。这什么这？小伙伴可都说了，只要挑战成功，他们就是全校的女同学来给你点小心心。我的意思是，这必须成功。安排早餐用饭勺吃双拼鬼酱面。也难不住我呀。我真是太聪明了。哇，太辣了。哎，够辣。午饭用汤勺吃瀑布汉堡。哇。哇。啊，嗯。好。哇，嗯，二五三开。晚饭用烤耳勺吃冰激凌，这玩意儿是新的吗？哦，这得啥时候能吃完呢？还是这么吃适合我。嗯，今天吃的真是太累了。